多谢你一老多谢，然后等下疫情做无用的吼。邱委员好。是安尼啦吼，咱即摆疫情有较严峻一点嘛吼，所以大家拢拍拼吼。看下一张，那个，所以我伫遮吼要呼吁吼，所有的医界要全力支持咱政府，包括咱中央疫情中心全力来抗疫。吼，现在是团结一致、全民一心的时刻，全力来支持吼。那在我们我相信咱的政府，咱相关的单位拢做拍拼的吼。所以咱医界吼所有的人员，有啥物问题，咱一定会予你统大的战力来支持咱政府吼，来维护全民的健康，请部长安心吼。好，谢谢委员。比如咱这个医疗继续安尼来甲咱防疫来拍拼吼，几个代志我要拜托部长这边吼来甲咱帮忙一下吼。第一，吼看下一张。我当只吼请求啦吼，咱中央疫情中心提出你的公权力吼，咱即马即个即届莫德纳吼疫苗直接拢拨予专责医院，啊，迄个各国管区的诊所，内底是怀孕免疫失调、血小板低调遐医生、护士、药师规堆的，因伫遐等免莫德纳，啊，但是拢去医院，因无啥做。我即几天啊，现在可以打呢？啊，那可以啊，现在在名单内。都在医院里面呢、啊，医院不释出啊。哦，啊，你即马过去一个卫生局，啊，佫有肯定安排啊，这足严重的问题，这些各即马拢烧个。啊，我今啊讲实在，我必须要公正的讲，有些关系，包括今仔个新北市的卫生局长，靠医师工会理事长讲，他会要求医院一定要留一些出来，或者诊所，即个迄个怀孕的这。吼、哦、啊！但是是毋是大家医院拢肯安尼做？咱是毋是当来做咧公权力来处理这个代志？吼、哦，部长你看安怎？好，我当来先来办。吼、哦，第一当然啦，就是讲并无开放，我只问题就说明啦吼、哦。第一无开放迄个诊所的人员咯、哦。哦，诊所的人员免处理，所以我开始拜托讲你无你挂号医师工会，发偌济我拢该三工来了，该你拍了。啊！你即马过去去予卫生局，可能伊伫处理上较慢，还是安怎？你当然咱拢个吼，咱当然来检讨。但是你袂当检讨，甲咱的诊所怎，即下拄仔等下呢都搁等无啊！啊，我是较无惊 A 二啦 ，A 二可能后礼拜就规很多人都都下来了啦吼。但是即下怀孕的，即下免疫失调，即下他拄仔咱陈伯伟李伟毛讲吼，讲即个妇产科伊嘛去徛伫孕妇的立场来伫争取。而且我知道哦，报纸还写不晓得这个，可能要问周司长。中央应该还有80000剂的莫德纳，还没有撇出。对，那为什么不到80000呢、啊？拜托嘞，拜托，我来请求啦。哦，赶快解决，不然根本每天他们真的是没办法睡觉，我也没办法睡觉了。我早晚归来都没困，你处理这代志。啊，这80000呢？你拜托你拨10000，或者第一类遐诊所的。我本来是遐80000是按算这吼、個、头前这第二季啦。哦，第二季哦。哎，因为他们里面哎，不是讲老的，无爱分，那是遐第二季的问题。因為好啦，啊，无你来拜托吼，你去甲便宜啦吼，观看卖的啦，还是讲叫卫生局去了解便宜。我来想办法啦。就是免疫失调怀孕的，尤其是怀孕的哈，这我们一定会来解决的。啊，那些拢登记名册拢伫遐，啊，你还搁担保吼？真正你都像像这个边啊，这个右边这个文章，规工一直传来传，电话接袂了。好、哦，所以拜托，这些做重要的。好、哦，好。好，第二点来，下一张。好、哦、啊，当然啦，吼、哦，这妇产科未来的孕妇，吼、哦，是不是优先？我才多少听部长你讲，请专家吼、哦、去处理。还有医疗器材，呵呵这阵可能原来有几台委员讲过，因为17000个吼，那么22万人有17000个吼。其实是家拢整天在医院，我们真的要考虑哈，哦，那个应该都比一些 part time 的志工都还可能会接触到人员嘛，哈、哦，医疗人员这个部分，哦，啊，小小，哦，就这个可能拜托专家来优先来当来考虑一下，因为咱是反映民意啦，哈、哦。好，好、哦，拜托啊，第过来哈、哦，第三点来，咱看下后一张，就是讲今仔日咧修正哈。哦啊，即届佫比去年佫较严酷。啊，部长甲咱的团体啊，足用心，去年予咱的医界有即个能力来抗疫。即届吼，应该佫较好增加战力啦吼。
所以我有几个诉求，拜托咱部长吼，会当来甲咱拍拼吼，甲咱帮忙。第一，防疫的物资啊，继续持续充分，我想这应该无问题嘛吼，经费也 OK。第二，这战护这个代志吼，我知医院的这部分作者委员的提出决议，医院的协会加健保署已经有共识啊，咱就照伊的共识去处理。啊，基层这个损失足严重的吼，今仔日还去冻伫遐，实在是为着讲指数都袂使倒吼，所以就是讲这核户的九成五这种的吼，啊，整个健保的程序，这拜托吼，我想这张拜托咱卫福部提当去研究一下，好不好？啊，来快当会当做的，咱就尽量个做，较紧个做好。这其实去年拢有做啊啦，啊，展延证照，那继续纾困补助税负的减轻，这个可能其他像财政部也要拜托一下吼。继续安尼来处理。第三点就是讲，咱是筛检的中间，足侪病院、诊所、社区拢开始要三箭齐发。那我请教一下部长啦吼，啊，咱过去咱去注意用啥，吼，拢会当一面看诊一面注意用啥。讲较早啦，即马诊所足少患者呀啦。诊所一面看患者，啊一面来注射，安尼敢会使啦？即马吼卫生局个规定讲，啊你若要看，你着规个敢会当注意用啥？这医用啥？伊都甲你，伊都讲，我都先说感冒，啊，无摕者药啊，还是讲，我算唔知边啊看啦，因为我都是个医生尔。嗯，这个问题是咪当处理者咧？我这么看啦。解释还是跟原来一样嘛，哈，他不会因为打疫苗就挂一个号嘛。好，现在是说你如果有生病，哈，有其他的病，那可能医师需要诊断啦，要诊断啦，要了解啦。还是有漏塞啦，啊，定下你是挂号看健保啊，好好想做疫苗个另外一回事啊，嘿，对啊，这是即马就要用清楚诊所，即马各地诊所拢准备要冲啊嘛，嗯，但是即马卡到一个问题，就讲你叫我干来，我伫打疫苗以前袂当看诊，好，安尼即个问题，对，卫生所大家希望有一些区隔吧，哈，我听咱伫这个场合，咱去顶盖你冇讲嘛，讲咱着疫苗。接种疫苗啊，当然你那个检查这部分，然后确实有诊疗行为，对，就是诊疗嘛。对啊，对啊。哦，啊，你袂当讲我刚才我唔在开两个进请两个医生，我即马都无，安尼就是你就是逼诊所卖去注意用些嘛。对，我们就说这里面还是一样嘛，就是一个是打疫苗啊，归打疫苗嘛，啊，看诊归看诊嘛，啊，有医疗是必要的喜好。我们希望动线能够稍微分流，不要大家挤在一起就好了。好，我觉得是不是确定，就是说我们诊疗行为如果有诊疗行为，当然就可以去做诊疗的看诊嘛。对，那就照样。那动线当然一定在管控各方面的流畅度，一定要做到最好嘛。对，这保证你放心，这大家市政府、市管市政府拢台南啦、高雄啦，拢甲诊所拢讲得好势好势啊，吼。好。啊嘛无，大家爱去住啦，讲实在，吼，去住遐嘛是艰苦啦。第五吼，就是讲迄个啦，有些嘛是这可能伫新医生有人会提出，就是讲，咱即马叫人讲吼，来在住注射免费，但是你无可能要医疗院所，无可能全拢总无去免卫生嘛吼。我再有40亿来动遮，啊，即马是咱一个诉求，就讲你至少按吼行政费用150块，啊，注射费用100块。部长，你看安尼，我其实有问过一寡，包括柯总召，伊讲，暗暝爱500块吼。无啦，那搞到可能。而且剩款的怎样？从专业的价值上面吼是很高的，但是我们共同吼这个国家的困难，但是你按基本可以维生来为着这明年的赶快来打。我很不可以打疫苗哈，真的也要大家共体时间呐。对对对，哦，这我都讲贷款的费用啦，医疗这拜托诉求啦，啊，你这部分吼，啊，所以这几点吼，我希望讲咱的承办单位会当去研究看哪做。啊、我定期也搁甲大家请教安尼，好不好？啊，至于基层的这個，我们跟医院已经谈好了了哈。那基层这边是不是麻烦我们再来跟健保署一起来再谈一个方案，大家来建议，大家来共起来啊。好，拜托拜托哈。好，另外我看几点很快都看过，感谢你啦哈。来，另外就是无健保的诊所吼，嘛是未当叫健保来共呀啦。啊，我咱即马做些智慧诊所嘛，要投入防疫啊。啊，智慧诊所嘛拢做歹经营的啊，所以我是同要诉求讲。即无健保的诊所，照顾，买个照顾，安尼好无？好，甲看安尼，甲了解伊个问题。我们来稍微了解一下。了解问题，啊，来咱甲帮忙就尽量帮忙，吼。好，咱看着尽量来，不好意思，几分钟。
我要无聊，我来信。那我还是要跟那个后面就讲一下，医界的努力来配合政府的哈。第一个，我们其实一直建议哈，即卖医疗哈绝对袂当讲再降载，一直降载落去哈。大家病院开刀啊延误，癌症的治疗啊延误，吼，这种这将来出大问题。所以怎么样变成一个防疫跟医疗的分流？其实我们也一直在研究。那也顺着我们做分级医疗，在防疫当中也把它分流，包括所有的工作里面，我们就分配医院做多少事，基层做多少事，慢慢的呈现一个也可以防疫，也可以把医疗照顾好，这才是永久之计啦吼。这拜托，吼，这我想保证啊，你也真清楚啦吼。我希望阮个拜托讲，这咱继续来打拼，第二不来。吼啊，当然啦。嘛是咱为着要维护伊顶一段时间医院的量能比较着吼较紧绷，所以咱就动员四大部队吼，有1万名基层医师，有4个部分，包括从社区筛检站、身心压力的照顾、急慢性的一个照顾，加上社区疫苗的接种站，还有诊所参与这种四大军队，所以已经正等在那里了吼。所以将来保定你只要部队你会当用。好，谢谢。你甲发挥，吼，第过来，同位，吼，这其实今麦拢做，就从组织上联盟，那么咱在拍拼呢，阮所有卫生局、秘书长上面吼，其实拢已经做拍拼的吼，包括林志坚市长啦、陈其迈市长拢加医师工会，包括郑成山市长，其实拢组合得非常好。这些军队都是在请，都是疫情中心可以来使用，吼，请看下一张最好。谢谢邱委员。我就看一下，这高雄人做到最好，用捷战社区、基层诊所，这陈其迈的迄类啦，哦，陈其迈市长的呼吁，伊嘛等于一挂通报的系统，其实咱拢做拍拼的吼，来配合咱疫情中心的行动，看好一张。好，这幼稚意思讲，拢无生理啊，伊嘛是爱等一个缓假，因为迄囡仔气喘，伊若无甲看，迄暗迄个囡仔可能就惨啊。好，感谢，就是安尼，感谢咱邱委员，大家继续来拍拼，感谢。谢谢，感谢你改的声音啊，谢谢。那我们待会呢，就是今天上午开始的会，我们就质询到汤惠珍委员结束，接着我们请江启臣委员质询。